我觉得他有可能就是觉得说我可能最近比较没有在玩游戏，然后他可能最近才在看，然后他就觉得哎，反正这个主播可能也没什么在玩游戏，我就挑一款比较艰深的游戏呛他。殊不知他挑了一款我真的他妈爆肝认真玩的，你他妈好死不死，挑到一款真的是我所有游戏里面认真程度前十名有吧，真的是在我那个年代没什么人看的年代，真的是他妈超级认真玩的一款游戏，真的你也是偏倒霉。我是强烈的建议大家以后要开酸之前先上网查一下资料，毕竟我们开台的时间可能比你念书的时间还要早。我的声音很小声，因为我今天真的太早了起。你今天早上有看吗？蔡哥的半马直播，我5点半就起床了，然后6点半到现场，然后帮忙直播。不过还是蛮感动的啦，就是看到他完成这种很巨大的项目，然后就觉得干也太强了吧。看完蔡哥之后，也想跑半马了吗？完全不会，我就不是运动咖吧？不是那么早，完全没办法化妆，好不好？而且因为下午还有别的拍摄的工作，我也没有办法先自己随便化一个妆，我真的是素颜。然后我还问蔡宜宏，因为他昨天半夜有在跟我们确认一次流程，然后我就问说你该不会建议我们素颜吧。我跟你们讲，我们今天真的是挺到底，因为其实我们都不知道是今天，我们真的是在2天前的时候才知道说啊，干你是今天跑啊。然后其实今天的行程我也是塞满满的，结果他又突然说6点半，我就想说干还要塞吗，然后后来就想说算了啦，他很难得就是做一个大企划的感觉，挺的啦，然后就决定挺下去。但没事啦，在这边就是要朋友互助啊，你自己一个人是很难撑下去的，他很难得做大型企划。但是你们很久没看到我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上礼拜都去那个整整6天长滩岛员工旅游，有点难有艳遇耶，因为我们去刚好大概有2到3天都碰到台风的外围环流，然后天气就不是很稳定，所以其实都待在饭店，然后因为我们饭店有订比较好的，所以我们就是都待在饭店游泳，然后做 SPA 比较多。准备去游泳，走 ，Go Go！ 看好呗。还记得半夜打 POE 跟 cos 衣服的时间？对啊，你看，就是有非常多的观众还记得，但就是有观众视而不见嘛。先翻个大白眼。其实我觉得我那天真的是有一点被踩到底线。大家如果有看我前几天有一个精华，然后里面有个留言，他说他觉得我玩 POE 感觉就是来工商然后来蹭的。妈的，瞬间爆气耶！他到底知不知道我是刚开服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还是 Garena 代理的时候，他特地在麦卡贝开了一个流亡暗道特别节目，然后来教大家如何玩流亡暗道。然后那个时候除了有请深度玩家来上节目之外，主持人还有展员跟杰哥，还有一个固定班底特别来宾，那也就是我。这个节目我们持续做了1到2年嘛，然后每一集都在麦卡贝录好录满，然后这段期间不论 POE 有开什么活动我们就一定会参加。然后曾经还有一个活动是那个赛季一开，然后他就有说奖励是10几万的电脑，那一届奖励一开，然后我们那个节目里面有一个资深老玩家，然后他就说他想要抢这个第一名，就希望工会的成员可以帮他一起做一个后勤，就我们那时候还有分先发队伍跟后勤队伍，就是可以帮助他一些就是在资源的部分，然后可以让他第一名，然后可以有一个工会的荣耀这样子。我他妈的，我还是那后勤队伍里面的其中一个人呢，居然敢说什么我只是什么工商来蹭的。而且重点是这些资料打贝利梅流亡暗道应该就有吧，我那个时候的直播是没人看没有错啦，但是我记得节目上应该都有讲，所以如果他去查那个节目的话应该都有写。还敢讲说什么我是什么来工商来蹭的，他妈的为了那个游戏多少一晚没睡觉，而且那个时候我也有因为这个游戏赔上一段感情关系好不好。跟你讲那个人真的是倒霉，我觉得他有可能就是觉得说我可能最近比较没有在玩游戏，然后他可能最近才在看，然后他就觉得哎，反正这个主播可能也没什么在玩游戏，我就挑一款比较艰深的游戏呛他。殊不知他挑了一款我真的他妈爆肝认真玩的，你他妈好死不死，挑到一款真的是我所有游戏里面认真程度前十名有吧，真的是在我那个年代没什么人看的年代，真的是他妈超级认真玩的一款游戏，真的你也是偏倒霉。我是强烈的建议大家以后要开酸之前先上网查一下资料，毕竟我们开台的时间可能比你念书的时间还要早。所以不要看到我最近好像没有玩什么游戏就想酸，我现在没玩不代表我以前没玩好吗？怎么每次玩一款大作网游都要赔感情，我就恋爱脑啊，就没办法。请问
跟公主连结没玩多久了，就算我以前公主连结没玩，我还是等了泳装妈妈复刻两次然后才拿到它，我还是到那个时候都还是有在抽角色的好吗？游戏大作脑吧，干，我就恋爱脑啊。而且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个时候网游都一定要找一个对象一起玩，我就不知道为什么我那个时候一定要找一个对象一起玩，我很奇怪。我现在已经学乖了，我不会找我的对象跟我一起玩大作。有些人就是为上瘾上瘾，没有，我真的有一阵子也是觉得我要和平的跟这一些酸民相处，因为就是你知道小熊也跟我讲过，他说可能这些人他就是真的平常的生活过得很痛苦，他打这句话就只是抒发而已，但是干，我真的忍不下去。如果他是要酸我什么身材走歪，然后什么变胖，然后变老什么，哎，你跟八年前的样子比起来你真的变老很多哎，还什么之类的，我真的就算了。在那边讲我游戏没有认真玩，我真的是忍不下去。既然你今天在这边遇到我，还遇到这么哈扣的我，那我就只好把这个机会当成是我教育你的最好时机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就不是那种和善的主播，我就是只要有机会可以教育你们，我就要教育。我一点都不和善，既然你选中了我，那我就把这个当成是一个教育你的一个机会，一种命运，一种命运上的相遇。如果你今天选到其他的女主播，他们可能会放过你，但我不会，我很抱歉，我就是会教育观众的那种主播，我不会轻易放过任何一个践踏我 ACG 灵魂的酸民，我不会放过，就抱歉了。有吧，有看出来我有一阵子是想要放过大家的，我有一阵子是真的有一点被说服，因为那阵子大家非常的提倡公众人物你是有话语权的啊，你是有公众能量的啊什么的，你不要这样子公审他们呢、啊、你这样子他们会更加的受伤，万一有憾事发生还是怎么办。重点不是我玩什么流派，重点也不在于玩游戏强不强，重点就是你有没有用心的玩这个游戏，你是不是真心的喜欢玩，你有喜欢玩，你有花时间去玩不就够了吗？你有开开心心的获得一段回忆，或者是身为一个游戏实况主真的有帮助这个游戏，有推广到这个游戏，有让更多人加入这个游戏，那不就好了吗？这不就是一个玩游戏的重点吗？玩 Apex 1000个小时还是铜牌就不算有玩就是了，是吗？玩 POE 上那么多节目产出那么多精华都不算，一定要什么流派玩到顶才算是有玩就是了啊！我还为了这个游戏某一次的新改版还去拍 cosplay 的照片呢、欸。然后我 cosplay 海妖，因为我那个时候就觉得海妖的故事太感人，海妖的故事就是他被一个渣男骗，然后那个渣男后来都不回家，然后让海妖一直等，然后一直等他，等他等到天荒地老，然后那个海妖就一直在原地等他，然后就觉得干好可怜。我是觉得不论定义怎么样，我做到这个样子被说到不认真玩游戏，像是只有要蹭工伤一样的这种程度，我都很有资格生气吧。好啦，算了啦，就这样呗。那今天聊天差不多到这边告一段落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さようなら。